最近胃口骤减，看到荤腥更是能吐到两腿发软。男朋友郑飞知道后，反而十分兴奋。宝贝儿，你肯定是怀孕了。我心里十分笃定这是无稽之谈，措施做得万无一失，怎么可能怀孕呢？在郑飞的坚持下，到医院做了检查，报告出来，还真是怀孕了。坐在医院的走廊上，我抓耳挠腮，困惑到底是哪里出了问题。郑飞得意洋洋地冲我挤挤眼睛，还不是因为我太能干了。我一巴掌呼在他脑袋上，原来真是他搞的鬼。我们恋爱3年，一没领证，二没办婚礼，双方家长只见过一次面，彩礼、嫁妆的细节还没商量出个定论。我这一怀孕，婆家肯定要摆上一道了。果不其然，本来约好的双方周末见面，郑飞妈妈打来电话，说早上血压有点高就不出门了，再约时间。我明白，他们家不过就是想拖着我罢了。亲爱的朋友，你好呀。此刻的你，是刚结束了一天忙碌的工作，正窝在沙发里放松，还是在某个安静的角落，想暂时逃离外界的喧嚣呢？无论你身处何方，此刻请试着放慢呼吸，欢迎来到心灵小书馆。这里没有厚重的典籍，没有复杂的理论，只有一本本藏着温柔与力量的小书，和一段专属于你的与心灵对话的时光。喜欢我的朋友，欢迎点击订阅分享。那我们故事开始。一拖就是2个多月过去，怀孕4个月的肚子已经有点显怀了。郑飞他妈这次不请自来，因为他是突然造访，我爸妈都没在家。我拿起手机想给我妈打电话，被他拦下。青青，阿姨就想找你单独聊聊。他先是冲着我的肚子一番打量，后来干脆下手摸了一圈，咂巴着嘴说，你这营养没跟上吧，肚子怎么这么小？我轻咳了一声没接话。郑飞意识到自己妈说错了话，赶紧辩解，嗨，我妈的意思就是让你多加强营养。我打断了他，想赶紧进入正题，阿姨要找我聊什么啊？郑飞妈微笑不语，从包里掏出一页纸递给我，青青，你是念过大学的人，对婚前协议肯定有了解，你把这份协议给签了吧。这倒让我吃了一惊，他们家也就是刚脱贫的程度，有什么资产值得签婚前协议？我认真地看了看手中的协议。1. 女方收取的彩礼在婚礼之后要如数归还男方。2. 不领结婚证，只举办婚礼。3. 男方婚前的房产及其他资产永远归男方所有，如男方意外身亡，房产等资产由男方父母继承。4. 婚后双方收入及债务各自掌管负责，如男方意外身亡，其婚后资产由男方父母继承。5. 如男方发生意外，孩子交由男方父母抚养。越看越愤怒，最后都被气笑了。我用手机拍了照片，把手的协议扔在郑飞脸上。我看明白了，意思就是我家就算给你也什么都得不到，还得给你生孩子呗。我还不稀罕呢。郑飞把协议捡起来，陪着笑脸安抚我，你可怀着孩子呢，别动气啊，就是走个形式而已。老人家的意思，我有多少钱你还不清楚吗？签了吧，签了咱们马上订酒店办婚礼。郑飞他妈皮笑肉不笑地对我说，这个事情也拖不得了，5、6个月的时候肚子藏都藏不住，那时候办婚礼难看的呀。我一下把郑飞递过来的笔扔在地上，啪的一声断成2截。这门亲事算是完了，赶走了那对母子。碰巧闺蜜徐倩约我出去吃饭，见我气鼓鼓的不开心，她凑过来开玩笑，都要当新娘子了，生气可不好看了啊。我把手机里拍下婚前协议给她看，她直接破口大骂，这个郑飞太不是东西了，这都是些什么玩意儿啊？他们家就是看你怀孕了，以为把你拿捏住了。什么东西？确实，
就他们家买的婚房，首付都不知道借了多少亲戚的钱。本来我爸妈都说了的，不管他们家给多少彩礼，我家都会出双倍的陪嫁。郑飞现在开的奥迪车也是我爸给我的嫁妆，现在却闹这一出。徐倩接着吐槽，这家人脑子不好吧？协议弄得和遗嘱似的，动不动就男方意外身亡，简直神经病。他的话在我脑子里像炸了颗雷。没错，就是像遗嘱。徐倩看到我在怔怔的出神，拍了我一下，不会吧？你不会真以为郑飞要死了吧？我就随口说的。你别想多了。是不是我想多了？要仔细查查才能搞清楚。郑飞带了杯6元的奶茶上门来道歉求和。宝贝儿，我给你买的奶茶还热着呢。我瞥了一眼，没好气地说，孕妇不能喝奶茶。他拍了下大腿，后悔不迭。哎呀，对不起，那别喝了。他插上吸管，咕噜咕噜喝了起来，边喝边赞叹，毕竟是当妈的，心细啊。大概是看我心情缓和，他又提起协议的事情。青青，我妈更年期疑心大，天天东一出西一出的，但是没恶意的。那个协议，你看，要不就签了吧，就当哄哄老人家。早签了，咱们不就早办婚礼了吗？看着他处心积虑哄骗我的样子，我真想抽自己2巴掌。当初是怎么看上他的呢？我直直地盯住他的眼睛，悠悠地说，可以。郑飞听到这2个字，兴奋的眉毛都飞了起来。我接着说，签协议之前，咱们去做个婚前查体吧。社区有要求。他明显愣了一下，前笑2声，很快想好了推脱之词，听他们的干吗？我身体好不好你还不清楚吗？不然你肚子里的宝宝是哪里来的？真是恶心。他的推脱也让我更加怀疑他的身体状况。郑飞他妈约我逛街，我直接微信里推掉了。没想到他们娘2个直接到我公司楼下堵我。开着车的郑飞一脸得意。我问郑飞，你又憋什么坏呢？郑飞笑呵呵地说，好事，好事，保证是好事。他妈在旁边帮腔，到了你就知道了，肯定是好事儿。一路7拐8拐，车停在一个私立妇科医院的院子里，还没等我看清楚地方，就被郑飞拉出车来。郑飞他妈挎住我的胳膊就往前走。郑飞给我解释，我爸托了老乡的关系才找到这家医院的，让医生好好给你看看。我早就在市妇产医院做过检查的，不用说我也明白，他们家托了人想提前知道胎儿的性别。医生拿着冰凉的探头在我肚子上来回摩擦移动，4个多月的孩子已经有了明显的四肢。郑飞母子仔细盯着荧幕，心急火燎地问医生，怎么样啊大夫？孩子没问题吧？医生笑容可掬，没问题，各方面发育都很好。郑飞他妈还是不依不饶，那是男孩女孩啊？医生心领神会，压低了声音，回去多赚钱吧。是个男孩。谢谢大夫。谢谢。母子2个对着大夫弯腰作揖，好像是医生给了他们一个男孩。我吃力地从床上坐起来，都没人记得过来扶我一把。还没出 B 超市，郑飞他妈就给他爸爸打电话通知了喜讯，还把消息发在了亲戚群里。回去的路上，郑飞就是重提，青青啊，咱们得赶快准备婚礼了，不然孩子大了可不好办了。我敷衍了了一声，连彩礼都算计着让我退回，我还有心思准备婚礼，他妈还沉浸在抱孙子的喜悦里，自己在那里嘟囔，真好，一下就有个带把的，这下家里有接户口本的喽。不一会儿他把目光放回我身上，都这样了，办婚礼也让人笑话，生了孩子再说吧。郑飞也做出无奈的样子，也是，都这么大了，不生也得生了。协议你也不签，那就先不领证了。语气随意，可我听得出来，
字字都是威胁，意思就是我不签协议，就不能结婚，我肚子里的孩子反而成了他们的筹码。事情发展到这里，我对这个婚约已经没了念想，但是那份鬼扯的协议背后有什么阴谋，这还是个谜。我想搞清楚，如果真的是郑飞的身体出了问题，那他肯定要去医院。我打开手机查看定位分享，才发现他早就把功能取消了，看来是防着我呢。但他还是疏忽了，他不知道车上是装了 GPS 的。打开 App， 近6个月的数据行程数据都在。这段时间他去过的医院有2个，一个是我做产检的妇产医院，另一个是省立第4医院。郑飞1个月去了8次，而这个医院以治疗肿瘤闻名。我不知道他去看的哪一科，就算知道了，医生也不会透露病人的病情。但是现在电子化了，有了身份证就好办多了。我找准了机会，偷拿到了郑飞的身份证，打上车就来到了医院，把身份证交给导医台的护士。我老公在那边坐着休息，麻烦帮我挂一个和上次一样的号。小姑娘很热心地帮我跑前跑后，最后把挂号单交到我手上。肿瘤内科，徐主任的专家号，我特意排到了最后一位。进去之后就冲着医生就扑簌地掉眼泪。大夫，我丈夫他怕我担心，一直不让我知道他的病情。我想知道他的病到底到什么程度了，我想帮他。徐医生看着我的大肚子，皱了皱眉头，看得出他也于心不忍。我拿出身份证，根据身份资讯调出他的看诊记录。医生长长都叹了口气，耐心地给我讲郑飞的病情进展。胰腺癌的治疗是最难的，尤其是晚期。这位患者目前已经没有治疗的意义了，家属现在能做的就是保证他的生活品质。虽说做好了最坏的打算，但是听到医生的话还是被震惊了。我含着泪走出诊室，喉咙里像被塞进了棉花，喘不上气来。我和郑飞恋爱3年，已经谈婚论嫁，而且我还怀了孩子。如今他走到生命尽头，不仅没有为我和孩子的将来考虑，反而一门心思地推我入圈套。寒意涌上脊背，我越想越怕，想到那一家人就让我毛骨悚然，倍感绝望。肚子一阵绞痛，疼得我几乎要站不住脚。昏沉中我打通了我爸的电话，醒来的时候躺在病床上，爸妈正焦灼地看着我。见我睁开眼，2个人马上近前询问，怎么跑这个医院来了？不过还好是医院，抢救及时，孩子暂时没事，但是医生说很危险，不能再有剧烈情绪波动了。我妈说起话来还是喋喋不休。我爸说，我通知郑飞过来吧，让他放心。我赶紧大声制止，不行，别给他说。我爸纳闷，怎么了？你2个吵架了？我妈怕我又激动，在一旁轻声劝，肯定还是结婚的事儿。其实什么彩礼，婚礼不婚礼的也无所谓，我和你爸只盼着你能过得好。看着朴实老实的爸妈，我再也忍不住了，这些天受的委屈倾盆而出。我把手机里拍的婚前协议、郑飞的医院诊断交给他们老2口看，我爸气得捏紧了拳头，呼呼喘着粗气，不结了，这婚我们不结了。这不是不拿我女儿当人看了么？我妈流着泪抹撒着我的手，好孩子受苦了，你怎么不早说呢？然后她摸摸我的肚子，只是这个孩子，你想怎么办呢？我摇摇头莫说话。郑飞现在癌症晚期，吃药治疗他应该没了生育能力。我肚子里的孩子是他家唯一的骨血，如果不生，我肯定一辈子都会背上道德枷锁。如果选择生下来，我和孩子会过上什么样的生活？这样的丈夫值得吗？明明孩子在我肚子里，郑飞家却把我安排得明明白白的。我这里还没出院，他兴冲冲地打来电话，青青，明天你来我家一趟吧。
我爸给你办个庆功宴，顺便见见亲戚们。儿子得了癌症还摆庆功宴，这是什么样的一家人啊？不等我说话，郑飞那边自说自话，就这么说好了啊？明天我过去接着你。去就去，我倒要看看他们还想干什么。第二天，坐了2个多小时的车才到了郑飞的家，只觉得腿脚发麻，胃里一阵阵的翻腾。到了地方，不等我透口气，就被拉到了饭桌上。他家足足请来了20多个人，满满2大桌，无论是年老的还是年轻的，像看动物园的猴子一样看着我，个个瞄着我的肚子。郑飞爸爸先端起酒杯，今天是我们郑飞的好日子，感谢大家来捧场啊！我一脸懵地看着郑飞，什么好日子？怎么就好日子了？郑飞干笑2声，没有搭理我。这时候，郑飞妈把我拎起来，挨个给我介绍在座的亲戚。这是大爷，这是大妈。我呆呆地跟着叫人点头问好。这时候，这位大爷不乐意了，老郑家的，你这样不行啊，新媳妇得磕头叫人。郑飞妈格格笑着赔礼，孩子不是怀孕了吗？就免了，免了。大家一阵哄笑，笑声中血涌上脸，屈辱和愤怒把我钉在原地。我死死盯着郑飞，大声问：郑飞，谁是你新媳妇？磕什么头？你们家这是在干什么？郑飞想打个哈哈搪塞过去，他爸拿出公公的架势，摆起脸来教训我，当着那么多长辈，怎么和男人说话呢？真是少管教。刚过门，在这里撒威风，我用冒火的眼睛环视了下四周，咬着牙问：谁过门了？谁过你家的门了？郑飞妈耷拉着脸，一边往外拉我，一边警告：要不是看你怀孕了，早扇你了。这么给你爸说话，我实在忍不了了，随手端起一个盘子猛地扔在地上，哐啷一声，大家安静了。你们搞清楚，我还没进你们家门呢，把我骗来吃顿饭就想把婚事糊弄过去，想都别想。他妈嫌恶的咒骂，大着肚子不嫌丢人，这就够给你脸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还要彩礼？你也配？郑飞上前来扒拉我，我想都莫想，一巴掌甩在他脸上。他妈看到儿子被打上来，就要冲我动手，我把肚子一挺，来啊，打啊！这招奏效，蓦人赶上前了，我撸起袖子开始砸，伤伤水水溅得到处都是。后来我干脆把桌子都掀了，气得郑飞爸爸扯着脖子喊：报警！报警！郑飞终于露出他的真面目，在旁边拿着手机一直拍，嘴里还说着：没事你砸，可劲砸，都拍着呢。好，那我就可劲砸。砸完之后，我还记得把车给开了回来。刚到家，远警就找上门来，郑飞还真的报警了。但是远警了解了情况之后，说这是民事纠纷，让我们自行协商，协商不了可以法院起诉。肚子又是一阵剧痛，爸妈带我到医院做了检查，医生都无可奈何，孕妇哪经得起这样折腾。我坚定地告诉医生，麻烦帮我安排引产手术，与其来到这个世界就注定就要经历不堪和磨难，还不如当断则断。躺在病床上，麻药还没退去，朋友徐倩来看我，她气鼓鼓地戳了戳我的脑袋，挺聪明的姑娘，怎么眼睛那么瞎呢？你说你找了个什么玩意儿？我问她又怎么了？她拿出手机，呵呵，恶人先告状。他们家把我砸东西的视频发到了网上，视频中的我蛮横彪悍，标题更是吸睛，女子索要70万彩礼不成，当场恼羞成怒在男方家里发飙。不知道他们怎么买通的几个大号帮着带起了热度，目前转发量已经5万多，上万的网友在评论区骂我是捞女，活该。我看着视频呵呵笑了起来。徐倩担心地问我，你不是气傻了吧？怎么会呢？
现在没了孩子，我和郑飞也就没了纠葛。我还怕了他不成？他无非就是想用舆论让我低头，乖乖进门生下孩子。可是我有证据在手，平台又不是他家的，他发我也能发啊。我注册了个小号，把婚前协议、郑飞的诊断报告做成视频发了出去，还艾特了几个大号。没几个小时，我的视频热度就被带起来了，评论里转了风向，支持女方，做得太对了，太有勇气了，及时止损，丧心病狂的婆家，这样的家庭还想娶老婆？做梦吧你！听说郑飞家底细被扒了个底朝天，家门口都有网友过去扔垃圾，没坚持几天，郑飞带着父母来卖惨了。我坐在床上看他们一家人表演。青青，我错了。郑飞扑通一声跪在床前，你原谅我吧，我们重新开始。我瞥了他一眼，重新开始？你连得癌症都瞒着我怎么和你重新开始？他流着泪哽咽着，是我不对，但我是怕你担心，影响胎儿发育。他妈现在说话没了当初的气势，怯怯地说，协议咱们不签了，你有什么条件随便提，我们都答应。现在不和我讲条件了，太晚了吧？我阴阳怪气地回答，阿姨，我哪敢提条件呢？不留神就被你们挂到网上了。看着眼前这个男人，我心里清楚，以后应该不会和他有什么交集了，心里竟然很爽快。郑飞，癌症晚期，为你的父母考虑，我能理解，但是你为食魔药千方百计地算计我呢？我和你在一起3年了，我就只是你生孩子的工具罢了。郑飞被我说得哑口无言，一直不吭声的郑飞爸爸坐不住了，还在耍大家长的威风。黄青青，我告诉你，你不愿意进我家门没关系，我们家也不稀罕，但你别忘了，你肚子里的孩子是我们郑家的，就算打官司我们也有理。他妈也跟着帮腔，对，必须把孩子给我们。我苦涩的笑笑，没问题，我会把孩子给你们的。徐倩问我，你怎么把孩子给他们？我冷笑一声，这还不容易，我早有准备。没错，引产手术结束后我就把胚胎取了回来，现在装进了泡沫箱。既然他家坚持要，那我就送给他们。送去的时候我还通知了几个视频号，热点事件出了连续剧，博主们乐此不疲，派人一早就在郑飞家门口盯守着，现场很是惨烈。尤其是郑飞爸爸，当他知道箱子里是他孙子的时候，直接哭倒在地，一巴掌一巴掌地扇在自己脸上。郑飞妈嚎啕着大声叫骂，黄青青，你丧尽天良，让我们家断子绝孙啊！他们后悔了吗？不，他们后悔的只是没有把我骗到最后。这下好了，房子保住了，彩礼不用出了，孩子也得到了，反正这一切都与我无关了。身为女人，我们不是传宗接代的工具，生孩子是能力，并不是义务，生孩子更不是女人的唯一价值。婚姻的标配是尊重和真诚，孩子是爱情的结晶，不是婚姻与利益的筹码。可能我行事有些欠考虑，但是在这样的爱情骗局面前，及时止损才是对自己最大的保护。自爱的我们永远值得更好的。今天的心灵小书馆到这里就要和大家说再见了，记得把这份温暖也分享给身边需要的人。喜欢我的朋友欢迎点击订阅分享，让更多人能在文字里找到慰藉。下一期心灵小书馆，我们会带着新的温暖文字与你相遇，不见不散呀，亲爱的朋友。